男子去医院接表妹下班，迟迟等不到人，竟然气得猛吹机车油门，想冲进急诊室。医师目睹了，赶紧制止。没想到男子更加火大，当场爆粗口。台北地院在一审判决出炉，判他缓刑两年，交付保护管束。你机车不要开进来。医师手一挡，大声制止，却换来连番辱骂。男子推下油门，想骑车冲进急诊室。叫警察！走！眼看劝不听，医师说要报警，但他根本没在怕。你这样犯法！机车给我推出去！从机车上下来，站在急诊室门口和医师杠到底。男子气成这样，就是因为他来接表妹下班，等了很久，等不到人。找谁？有这个人吗？清洁的。原来男子表妹在三总医院汀州院区当清洁工，平时由他接送上下班。当天不知道表妹没上班，就到医院接人。结果在医院等人等到火气大，理智断线，把油门催下去，不但要撞门，还想冲进急诊室。找不到人就要去撞人的，当然是很夸张啊！等不到你打电话还是怎么样，都可以解决。而且不一定说他一定在里面，对不对？男子夸张行径被医师制止后，居然连环爆粗口。如果以强暴、胁迫或者不法的方式来妨害医疗人员进行医疗行为的情况下，恐怕违反医疗法。最后，男子被依医疗法以及公然侮辱罪送办，台北地院判处缓刑两年，交付保护管束。一时情绪失控，做出莽撞行为的代价实在不小。记者梁子月、张元杰台北采访报道。